戴上你的耳机，泡上一杯咖啡，合上你的眼睛，欢迎你来到辛西亚热可可的谈话频道。晚安，各位听众，大家好，欢迎回到辛西亚热可可的谈话频道。今天晚上想要跟大家来说一本书哦，不过在说这本书之前呢，想要呼吁大家，如果你还没有订阅辛西亚热可可的频道的话，请在频道上方按关注、订阅或是按赞，或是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请帮我按赞助。我的频道在 Google Podcast、Apple Podcast、Mixbox、KKBox、First Story、Spotify 这整个频道都有哦。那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请帮我在这些频道上面按追踪、关注以及按赞哦。大家来分享一下我这两个礼拜在干嘛，因为两个礼拜没有说书了嘛，其实我还是一直持续有在看书啦，只是我也跟达特嘴哥地图炮还有史塔克实验室都共同录了一集闲聊，下礼拜我会在我频道也公布，但主要是在那个嘴哥的频道上面公布，然后我只是把他的那个音频转过来我频道发布。那如果大家对于 Web 2.0 时代有一些兴趣的话，可以在我们两个频道收听哦。上本书有讲到，就是我有疑似乳癌嘛，不过我这次在隆总检查报告还不错，结果是良性的。不过因为已经经过一个月的时间了，然后不知道为什么乳房切片那个地方还是一直在隐隐作痛，可是我的淤青已经都消掉了，所以我不禁有点担心，就是在乳房切片的时候是不是有一些错误的地方，所以导致检查出来结果是良性的。那我是希望我自己有点杞人忧天啦，不过如果后续我的身体恢复的差不多的话，我还是有点想要在后续追踪检查一下，因为我之前看过网络有一个女生，她也是跟我一样去做乳房切片，结果后来乳房切片它可能是切到中间中空处的地方，它是在开刀以后才发现说它自己其实是恶性的。乳房切片这个地方的确会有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哦。如果有人跟我一样的乳房切片后续还是一直持续疼痛的话，请留言告诉我你是去哪家医院检查的，然后有没有一些后续治疗方式或是你建议的方式，也欢迎留言给我哦。好，那今天来介绍一下，我今天想要跟大家介绍这本书，叫做《斯多葛生活哲学的55个练习》，听起来很像一本生活实习书，对不对？其实没错，《斯多葛生活哲学的55个练习》呢，其实它是一个针对你的一些生活行为，透过这个作者做一些人生上的建议。这个作者名字叫做乔纳斯·萨尔斯吉伯，名字有点长哦。他其实是一位作家，然后他在一个叫做 njlifehacks.com 为许多杰出人士来撰稿。那他偶然接触到这个斯多葛主义呢，他就发现这个主义的一些宗旨还有生活哲学上面都跟他想要追求人生相当的符合，他为此深深着迷，因此写了这一本，就是集结所有他所认识的斯多葛主义的心法，以及斯多葛主义的一些学者，还有他的整个中心核心在哪里。这本书总共分成7个章节，前面几个章节都是在介绍斯多葛主义知名的哲学家，中间就开始介绍认知的斯多葛哲学方式，然后提出一些理论跟想法，最后呢他也列出55个练习心法呢，让大家阅读这本书的人能够照着这55个心法好好的过生活。不知道大家对于哲学这2个字有什么样的概念呢？你是不是觉得念哲学系的人整天都在谈一些空泛的理想，然后这些哲学的内容是无法实际实践在我们的生活上面呢？你看完这本《斯多葛生活哲学的55个练习》呢，你会对于哲学这2个字大为改观。我自己在看了这本书以后，其实解了不少我人生上的疑惑。其实我自己常常无缘无故会为了别人犯了一个错误，或是踩到我的底线而感到生气，
或是我前阵子对于我在经营这个频道有出现一些困惑，走在人生的十字路口上，我读完这本书忽然整个豁然开朗，我觉得我干嘛要烦恼这么多。斯多葛生活哲学这本书到底是在讲什么呢？我们先来聊一下斯多葛主义的历史缘起哦。斯多葛主义其实是由一个叫做季诺的腓尼基商人所创建的，他在西元前320年的时候，在塞浦路斯还有希腊半岛之间遭遇到船难，因为这次船难的关系，他的人生也有了很大的变化。他在船难之后呢，去了雅典，然后就找了一个书店坐下来。那个时候呢，他读到雅典哲学家苏格拉底的相关书籍。那时候季诺读到苏格拉底的书之后，他大为惊叹，他就问书商说哪里可以找得到这样苏格拉底这么厉害的哲学家。那个时候书商刚好看到克雷兹经过，克雷兹在当时是提出所谓叫做犬儒主义的一个学派的知名学者，他就跟他说你可以跟着这个人学习。季诺就真的跟着克雷兹学习了一段很长的时间，因此之后季诺呢，他就在当时就成为了一个非常有名的哲学家，他的追随者被称为季诺学派，可是后来就改名叫做斯多葛学派。那是因为季诺时常在一个叫做 Stoicoi 彩绘长廊的地方讲学，所以斯多葛学派的名称就由此而来。不同于其他的哲学学派呢，这个斯多葛门徒就仿效他们当初古希腊的苏格拉底学者呢，在这个户外空间上面聚集谈论，所以当时这个学派在那个时候来讲其实是一个市井哲学的一个概念哦。他有参考比如说像是他的老师犬儒主义派的克雷兹，还有柏拉图学派以及苏格拉底学派，自成一派之后，他们致力于将哲学应用在日常生活中的各种挑战，以及要培养人的好的品格，已经成为更优秀的人类。我们要懂得生活，关怀他人和大自然。比较知名的几个斯多葛学派学者呢，包含像是塞内卡、墨索尼乌斯、艾比克泰德，以及最后非常有名的罗马五贤者马可奥里略。那这段时间大概是在罗马时期的最盛时期，从西元前四年一直到西元180年之间。斯多葛学派主要是在讲什么呢？其实这个作者 Jonas 他已经把斯多葛学派分成三大点去跟读者来分析，我觉得这三大点非常重要，概括这本书的所有重点哦。他提出斯多葛幸福三角是哪三个角呢？幸福三角中心就是所谓的幸福，也是所有古代哲学家一致同意的人生终极目标，这是每个人都想要的东西，对吧？再来，幸福三角的第一个角呢，就是过美的生活，意思是我们在人类的生活的每一刻都表现出你至高的自我。你可以想象一下我们自己的最高自我跟我们现在实际上的行为这两者之间一个 gap， 这事实上关系到在当下表现出最佳版本的自我，也关系到我们在行动当中是否能够运用理性和各种深刻价值和谐共处。当然呢，你会发现我们人类在遇到冲突、难搞的人或是愤怒的情绪之下的时候，其实你很难去达到最高的自我，或是过着美好的美德生活。不过这就是斯多葛主义他希望你能够达到的。当我们遇到这些状况的时候，我们是要如何让自己能够在理性之下去表达我们想要表达说的话，能够诚实的用我们最善良的内心去对待别人。那他里面讲到过美德的生活呢，其实有四大美德哦。第一个美德是智慧，智慧是指的是说我们了解当下应该如何适当的行动感受。智慧包含就是你有绝佳的思虑、合理的判断、洞察力跟良好的理解能力。
智慧的相反一面就是愚蠢、思虑不周全等等的。那第二个美德是指正义，正义指的是说我们人类在跟他人的关系之中，我们如何妥当的行动跟感受。当我们看到不公不义，我们是可以为他人无私的跳出来，并表现出自己的好心肠。那正义的相反词就是作恶和不公不义的恶习。第三个美德是指勇气，当我们知道在面对可怕的情况的时候，我们是该如何正确的行动跟感受。你如果看到路边有坏人在抢女孩子的包包，你会站出来制止这个恶徒，还是你会选择退缩呢？斯多格主义的学者其实在他们的理念上面来讲，会认为人应该是要立刻看到不公不义就要上前去帮助那些需要帮助的人。所以在勇气的相反一面就是懦弱的恶习，或是自扫门前雪。那第四个美德就是自律，人类应该知道如何正确的行动和感受。不管你内心有多少对于比如说金钱、权力、肉体的欲望等等等的，你应该要抗拒它，或是你能够理性的去控制它。这些自律包含你要整洁有序啊，自我节制啊，所以它的相反反面就是放纵。可是你会说，我不是圣人啊，我没有办法达到这样的目的。斯多格主义并不是要你完全变成100%圣人，甚至我也相信很多人无法全面的达到这四点哦。尤其是像刚刚讲的，比如说自律或是勇气这两件事情，在这么危险的时代，其实如果你拔刀相助， maybe 你就是那个被刀插死的路人。所以大家遇到这样的状况的时候，其实明明心里知道你可以帮助别人，可是你却选择退缩，这也是人之常情。可是斯多格主义第一点讲到要过美德生活的其中一环，就是你要训练你自己成为那个勇敢的人。看完这本书以后，你会发现其实拔刀相助这件事情并没有那么的困难，它可以用那种更理性更有智慧的方式去解决当下遇到那个状况。你可以不要跟他面对面对冲，但是你可以用别的方式让恶人受到他应有的制裁，并且你也可以让你自己内心的良善让别人感受得到。那四大美德呢，在斯多格主义上面来讲，他也认为这四大美德应该会是一体的。举例来讲好了，如果你这个人是很高度自律的人，但是你也很勇敢，可是你是一个银行抢劫犯，那你在品德上面真的就是有瑕疵。对斯多格主义来讲，这样子的人不能称作为一个具有美好美德的人哦。所以其实他会把这四大美德是看在一起的，而不是说你只要拥有一个你就是很符合斯多格主义一个美好品德之下的人。我们在人生当中一定会有一些偶像跟榜样吧，如果有一个这样如此完美圣人就摆在你眼前的话，他就是你一个目标内可以达到一个理想。那你要理解你自己呢，你是一个可以成长成熟，不管有没有人去观察你的道德行为，你自己内心知道你正在完好你的美好美德的话，其实在斯多格主义的宗旨之下，你都是一个有在成长有体现你美好美德的一个人。再来是幸福三角的第二点，专注于你能掌控的，尽其在我，随遇而安。哲学家艾比泰德的中心思想，他认为有些事情是我们能决定的，有些事则由不得我们，我们应该尽其在我，随遇而安。听起来这个道理似乎很容易执行，对吧？但你有没有觉得每天都在烦恼该怎么赚更多的钱？你有没有滑滑 IG 忽然觉得别的网红好漂亮，我好想整形，我好想变得更漂亮，我好想变得跟人家一样也开跑车，好想要变得更高，我好想要变得更有名。很多人都会像这样子，就是会为了自己掌控不了事情操心，
而这正是一切烦恼痛苦的根源，为外在事件忧虑牵挂。但是斯多格主义他要你回归你的内心，所谓你要操控你能掌控的事情，就是我们的自发判断跟行动。其实自发判断就是包含你内心对于这件事情的好与坏的判断，以及你判断它是好或坏之后你所产生的行动，这两件事情是你可以控制的。可是至于你照着你的心去做了一些事情，它会产生什么样的结果，都是属于外在事件。比方说，你不会因为你长得漂亮或是长得特别帅，你就一定会很有钱，对吧？其实这一切是要看你手上拿的牌你是怎么去打出来的。有的人天生手上拿着一手烂牌，可是他还是可以打了一手好人生。有的人天生下来就是金汤匙银汤匙，但最后还是破败而亡。这端看你要怎么去掌控你可以所掌控的人生，以及怎么去撇除那些或是摒除那些你根本不需要在意的外在世界。其实我后来也有 po 在我 IG 限动上面。今天比如来讲，你走在路上，然后你踩到狗屎，那你的反应会是什么呢？大部分人应该会觉得很不爽吧，就觉得怎么会搞得一身腥。可是斯多格学派的人他会认为，就是说你会觉得这个屎臭或是把你搞得一身腥，这完全是因为你用你的情绪去决定你看事情的方向。当你把你的情绪放下来，告诉自己说这件事情其实没有什么，踩到狗屎这件事情并不是你所能控制的，也许你那时候正在忙，也许你就是一个不小心，狗在路中间撒尿大便这件事情也不是你能控制的，你为什么要为了这些不能控制的事情感到非常心烦呢？那人生当中很多事情就像狗屎一样，比方说你今天已经很努力的在加班工作了，可是最后业绩考绩出来你还是得到一个饼，那你就会因此而责怪自己是不是不够努力，或是甚至你会想说我是不是就换个工作，我怀才不遇。很多人就会朝负面思考去想这件事情，但是斯多格学派是跟你说回归你自己的内心。如果你一刚开始就有脚踏实地的把每一件事情都做到位了，那么结果怎么样并不是你能控制的，你必须对这些结果顺应自然，一笑置之。如果你那么努力了，你也确定你真的花了100倍的时间在努力了，那么出来结果就算是不好的，你也要试着告诉你自己说这些真的没有什么，下次再重来就可以了。很多人说讲的没有那么容易啊，这会影响我赚多少钱啊，然后这也会影响我接下来的生活啊，等等等的。没有错，实际上是这个样子，但是斯多格学派要你调整的就是你看事情的心态。一旦你看事情的心态是好的心态的时候，你愿意把对于这些抱怨，对于别人的不满情绪转换成你看到你自己也许还有一些不足的地方，那 maybe 你可以再努力或是再来一次，再给自己一个机会。千万不要执着在这些外在不稳定的事物，比方说别人是怎么评价你的工作的，你的老板是怎么评价你的工作，你根本没有必要纠结在那个地方啊。你纠结在那个地方，老板也不会改变对你目前的评价，你唯一能做的就是改变你自己的心态，以及看这件事情的态度，以及你后续的执行力。这也就是我们要讲的第三点，幸福三角的第三点，承担责任。承担责任这件事情呢，其实我觉得这个是幸福三角里面最困难的一点。很多人在培养自己的品格上面没有什么问题，对于很多事情也能够随遇而安，然后一笑置之，但是最缺少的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四大美德之一，自律以及节制。其实承担责任也算是一种自律以及节制的一种延伸，
你对于你做出来的事情能不能承担责任并且持续到底的坚持呢？斯多格主义里面说，我们对于自己的幸福还有不幸福其实负有极大的责任。他也教导所有的民众，你要负起这个责任，让我们得到幸福的机会大为增加。另外一方面，你要收起你的受害者心态，不要再把自己的不幸归于外在的环境了。很多人会认为自己的不幸是因为家世不够好，长得不够漂亮，身高不够高，等等等的这些因素。你有没有思考过，你回到你自己，先检讨一下你自己，你做到了吗？我刚刚讲的这些抱怨的点，也就是我刚刚在第二点讲到的，这些都是外在因素。斯多葛学派他认为你不应该纠结于外在因素，你应该掌控你手上所握有的牌，好好的打一手牌。我们必须拒绝让手上的牌去决定我们未来的幸福，所以外在事件跟其他人或许有力量去影响你怎么活着，甚至也可以影响你能不能活着，但是他没有力量可以毁掉你们的生活，只有你自己会因为这些你无法掌控的事情耍得团团转。我们必须确保我们的幸福是可以能够减少对外在环境的依赖。如果你一直求那些不是自己能够能力所及的东西，这绝对会让你一辈子都烦恼，一辈子都非常的痛苦。艾比克泰这个哲学家呢，他就有提到一句话啦，他说幸福和对于不存在的事物的渴望是无法并存的，因为真的幸福一直拥有一切想要的东西，就像吃饱喝足的情况必定不会口渴，也必定不会饥饿。如果你总是把幸福跟未来某个事件连接在一起，你等考试结束了我就解脱了，如果我得到那个保时捷我就开心了，如果我赚到六位数的话我就生活无余了。你有没有发现，当你实际随着年纪越来越大，或是你赚了越来越多钱得到这些东西，你会发现你的欲望还是无限的膨大。斯多葛学派哲学家就是很早很早看出人性上的这样的一个缺陷，他跟所有的学徒讲说，我们不要再去渴求自己没有的东西，比如说保时捷、考试考得更好，还有刚刚讲的六位数存款。你真的拥有这些东西你就会幸福了吗？反问你自己，不会一直想要更好、更多、更美吗？其实真正的幸福是你已经拥有你想要的一切，你必须要珍惜你现在所有的一切。所以如果你想要得到善良、得到幸福，你就必须往自己的内在去寻找，而不是在这些我刚刚提的外在事物、无法控制的事物上面去寻找幸福，这对你的人生来讲只有坏处没有益处哦。因此你有你选择的自由。马可·奥里略他曾经说过，你的整个构成呢包含三样东西，第一个是身体，第二个是呼吸，第三个是心灵。身体跟呼吸这两样是属于你，你必须照料它们。可是只有心灵这样东西呢，是完完全全属于你。所谓心灵属于我们自己，也就是我们可以去控制，我们不要被别人激怒，我们可以选择别人对我们撒野或是对我们羞辱的时候，我们可以选择不要为这些外在事物而生气或是去在乎。我们可以静下心来想一想，我们为这些人生气或是为这些事情担忧，会对自己的幸福还有对自己的未来有任何影响吗？答案是否定的。那么这些答案既然是否定的，为什么你要为了这些事情忙得团团转或是整天生气呢？所以选择自由这几个字是告诉你，你的心灵是你自己的，你可以选择快乐也可以选择悲伤。当你选择快乐的时候，你离幸福就不远了。当你选择做个好人，不要再漠视那些需要受帮助的人的时候，那么你就得到正义的自由了。当你对一件事情求知若渴，而不是丢在旁边
然后缺乏自律，不去学习它的时候，那你就得到智慧上面的自由了，你也会获得斯多葛主义里面所提到的过着美好的生活，过着有美德的生活。你绝对不要为自己的任何负面情绪而责怪别人，或是责怪任何外在世界，你要负起责任。其实对斯多葛派来说呢，显然就是给人带来烦恼原因不是在这个事件本身，而是我们对于这些事件的看法，也就是我刚刚讲的心灵的这个部分哦。所以哲学家艾比克泰德他就建议我们在心中随时要保持两个准则，第一个，事情没有好与坏，除非我们选择让它变成那个样子，以及第二个，我们不应该试图主导事件，而是要顺应它。你怎么抗拒这个事件的发生都是没有用的，因为你越抗拒越痛苦。其实当事情发生的时候，尤其是坏的事情发生的时候，你应该要坦然接受，然后在你能力所及的范围内妥善处理，那么你就可以得到一个非常有稳定情绪的你自己。而且你也会发现，情绪就像野兽一样，如果你用情绪去处理任何事情的话，你没有好好用理性去思考你当下遇到坏事情所出现的负面情绪的话，那你接下来事情可能就会开始团糟。当你用正面的思考把这头野兽慢慢的平抚下来，你用合乎逻辑的方式去想任何坏事情，那你就会发现其实事情并没有你想的那么严重，完全是可以云淡风轻的处理这些事情的。其实我曾经在上个礼拜的时候跟我一个朋友约，我一直认为这个朋友应该不会出现，因为他好几天没跟我联络了，那我一直就觉得他应该会放我鸽子吧。然后在那段时间我就一直有这样子的负面念头产生，我甚至很想在他没有联络我的时候直接传信语去跟他说，你到底那天是不是真的有要出来，因为他就是完全没反应嘛，也没有跟你互动。然后直到那一天他早上就忽然传个信息给我说，哦，等一下怎么见。我那时候收到讯息的时候，我心里就想说，还好在那一个礼拜我的正面情绪战胜了我的负面情绪，如果我的负面情绪盖过我的正面情绪的话，我 maybe 会用情绪化的冲动反应去，比如说我会传讯给他说了一些不得体的话，或是我可能会整个误解他良善的用意，他可能只是想要让我好好工作静一静，或是他也不想要打扰我的平常生活等等等的。他一如既往也在我们约好时间出现了，所以我就觉得其实斯多葛主义它真的是一个非常可以实践于生活的各个层面上面去思考你的对于负面事件以及负面的人事物的一个处理方式。所以在这本书的最后的几章呢，它有提供斯多葛主义的55个练习心法。这55个练习心法呢，其中分成三大部分，第一大部分是预备心法，第二大部分是情境心法，也就是如果你遇上你的人生挑战的时候你该如何自处，以及第三大部分就是如果你遇上难缠的人你该如何自处呢。在这三大部分呢，作者都有非常中肯的建议，而且把每个心法的重点就写在标题上面。比方来讲，像预备心法里面，它里面就写到阻力就是助力啊，然后你要提醒自己世事多变啊，你要时常去先预想一些负面的事情，好告诉自己其实没有那么的严重，以及你每天早上要做一个晨间修炼去怎么迎接这一天，你的一天结束之后你要怎么去回顾你的这一天，还有你要怎么去设定你的学习榜样。那在第二个情境心法里面，它里面也讲了很多，就是像是你对于面对一些事情你要怎么去冷静勇敢去取代愤怒，以及你要怎么用鸟瞰的视角去看你现在面对的一些杂乱无章法的生活，你要避免轻率啊，还有你要做好事做好人啊等等等的。最后如果你遇上难缠的人你要怎么自处，里面有一些心法，像是仁慈就是力量，
去思考，没有人会故意犯错，我们应该用同理心的角度去可怜这些犯错的人哦。还有就是你要好好的选择你身边的朋友，你不要去说不可以说的话，还有你要随时警惕自己，要做别人的榜样，千万不要不自觉去做一些坏榜样等等等的。我觉得这些心法都对于你非常有帮助，而且其实你可以在很多心理学的书籍以及现在市面上所有书籍都看到，它里面这几个心法其实重复的出现在不同的心理学派里面，其实都是承自于斯多葛学派的一些分支过来的。看完这本书以后你会觉得很熟悉，而且是完全可以实践在你的生活的一本好书。千万不要看到是哲学就害怕，它里面其实非常好阅读，然后它也会让你对于你的人生有一些启发。尤其是如果你认为你自己是一个情绪不太稳定的人，或是其实你身边有朋友会认为你是一个很难搞很难接近，可是你自己并不这样觉得的人，或是你时常对于一些事情有一些负面观感，你总是在抱怨别人，你总是觉得自己怀才不遇，总是觉得别人亏欠你的时候，或是你总是觉得自己不够好的时候，这本书都可以从各个面向去解决你的人生上面一些问题。我真的建议大家一定要买这本书来看看哦。所以我会把这本书的购买链接放在我的这集的简介下面哦。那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今天的书评，尽量就是把这本书的一些精髓来用短时间分享给大家。那最后也呼吁大家可以在我的频道上面按关注、订阅、追踪以及按赞哦。是，如果你喜欢我频道的说说的话，请在评听众赞助那个地方按赞助我哦，让我每天都能够开开心心喝一杯热可可啦。那就今天讲到这边啦，拜拜。喜欢今天的收听吗？欢迎你在新西亚热可可频道上方按订阅、关注或是赞助我一杯热可可。如果有新的节目，就会及时通知你哦。让我们下集见，拜拜。